还有一只跟在后面，我不会是中双钩吧？今天来到这个深潭，没有来过，来试看看。那边有一条大的锦鲤，橘色的。本来想要从下面过，今天水太大了，昨天晚上有下大雨，那下河道我都过不去，那所以我就来这边试看看，来看这边钓得到吗？安全比较重要啊。好，那我就先来准备啦。有，来了。第一条，终于在这深潭拉到了，差点要放弃了说。第一次来这钓，想说可能要打龟了。这是什么？虾面，终于凹到第一条了。这条30几了吧？30多的虾面，终于有拉到鱼了，差一点要放弃了说。看来这边还是有鱼的。今天在这个钓场钓了一下，就这101条，这边真的不好钓，都完全没咬讯。那这一条刚好35公分，洋鱼盒35。刚好装满，有拉到一条就不错了，至少还有爽到。来把鱼放掉吧，回去吧。因为水太大走不过来，我就在上面钓看看。那结果只中一条而已，那上面只有一个咬讯，后来什么都没有。那今天水比较小一点，那我走过来这个深潭钓看看，看这个深潭前2个礼拜有来过，感觉台风后有咬口稍微好一点，那今天来试看看吧。有了，第一竿就来了。我才丢第一竿呢，太快了吧！第一竿就来吃了，而且我乱丢的。虾面
这是怎么回事？怎么越拉越沉啊？想说没什么力的，没力了，没力了。也太快来吃了吧！起来啦！下第一竿就中，这条30多的吧，来解钩。这条大概32、3吧。乱丢就来吃，我摄影机都还没开耶。这条是什么？这条是卷，拉了一只卷，后面跟着一只卷，还有一只跟在后面。我不会是中双钩吧？把它拖上岸，把它拖回来。这个我只能用拖的，太大了。拉好久啊！这个我只能用拖的，太大了。跑掉了。有了，来吃了。终于又开口了。哦，开始冲哦。这条开始冲了。早上第一竿中了以后就落晒了。然后除了阿卷以外，啥都没。这个是
霞面吗？霞面没错。啊，终于起来了。这条大概37、8吧。大肥峡，你要来量看看。今天在这个钓场骑了3条，加一些石冰。那有一条大腿，大概45以上吧，最后俩跑掉。那我看一下今天钓到的虾面，这一条34公分，34公分的虾面，再把这条放掉吧。肥虾，然后再看另外一条，应该有37、8吧。接下来看到这一条大肥虾，这一条我们来量看看几公分，37，这条虾面37公分。那今天就只有钓这样而已，有玩到就好了。明天有时间的话，来下去试看看好了。这个竿，反正我钓就是3条、4条啦，2个钟头。好了，收一收回家去，大家拜拜。